OK， 好，来开饭了。今天我们有一个业配，我们要把这个 Shell Lumula Light UD5 LD5 介绍给我们的读者，大家有什么 idea 没有？哎，阿文你先。还是我们模仿电影。嗯哼。看过。靓仔，车师傅啊，你应该使用这个 Shell Lumula LD5 呢，它可以提供最高57%的引擎磨损保护，然后它的机油粘度控制也进步了76%。你不觉得很 capable 吗？那要是从那里跳出来，这样子跳出来哦。哎，你啊，我。大家好，我是我的霸气小妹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挑战一个就是帮人换机油啦，所以我们就去找吧 ，Let's go！ 哎，怎么你驾车驾这样烂啊？哎，我要省油，所以我的脚要轻。哦，这样的话，Shell Lumula LD5 可以让你在城市驾驶中的燃油经济性提高1%哦。让我来帮你换机油吧。这个Shell Lumula Light UD5 啊，是给低热车用的喂。嗯，真的咩？到你，给我一个 creative 一点的。老板，你看过泰国广告吗？有。来生来信，怎么你的车这样肮脏？开车一下，我要检查。后面没有东西。先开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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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要检查开。哇老哎，你的车又没有冷气，还要载到这样多东西，全部是泥跟碳来的哦。有什么问题？有问题有问题，你勾油灯，你勾油灯。没有问题啊，你勾油灯。为什么你们不知道它降重？重怎样？人家的 engine 温度低，干净又顺滑。Shell Lumula LD5 可以减少引擎的积碳高达50%。你什么部门啊？我要投诉你。啊 ？Shell Lumula Light UD5 什么来的 ？Shell Lumula LD5 是经过时间验证的顶级机油，目前马来西亚市场大部分的皮卡都是使用它。它可以带给你的车辆绝佳的保护，也可以给你更好的驾驶体验。如果你爱你的皮卡，就要为它选择这一个 Shell Lumula LD5。你这个底膜，收工吃饭。耶！跟住开工。好嘅。开工啦！开工啦！